我不管他是谁孙子，反正不是我孙子。好啊，你这个胖子啊，我现在明白了，二老拐你一个人抢地盘抢不过我，你搬救兵来了。你搬来这个人我认识，认识我，他是我儿子的同学，对不对？俩人想跟我斗啊，没门，我现在就要给你们发。哎别九山啊，对，我想起来，就使一阵，放音乐，放音乐，快放音乐，快点，放你快点，没电了。哎呀我的妈，你这样你替我顶住他，我就找你米奶奶想办法，快顶住啊，顶住，顶住，九爷呀，站住，了好你个胖子啊，抢不过地盘你就想开溜啊，门儿都没有，必须翻。我不过告诉你啊，你要小心点，别把你一肚子荤油你翻出来。九爷斗舞，对，斗舞，爷爷斗，哒啦啦哒哒啦哒滴哒哒哒哒啦哒一哒一哒哒哒哒哒哒哒一哒哒哒哒。你这个骗子，你哪来的鬼哭狼嚎的调，这个我根本就不清楚。我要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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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媳妇儿来了，让你媳妇儿跟你说说他是谁。老伴儿，呸，他才不是我媳妇儿呢，我媳妇儿能长这么磕碜呢？老伴儿，我是你媳妇儿，别骗我，你是他媳妇儿。我告诉你，我认识我媳妇儿，最大的特点知道是啥吗？我媳妇儿腰里永远有个红绸子。哎呀，媳妇儿，你可回来了！哎呦，这才是我媳妇儿呢！我跟你说，媳妇儿啊，他们仨人欺负我，到我们这儿来抢地盘啊，你得给我说主啊！哎呀妈呀，老范呐，这啥情况？我跟你说，他老舅。我替你得失忆症都行，但是坏媳妇儿我不干。这事儿都怨我。刚才我叫他跳舞的时候，把绸子给他系上了。哎呦我，那个我是你媳妇儿，我赶紧给他解下来。哎呦我，干啥？帮你找媳妇儿呢。媳妇儿找媳妇儿，我媳妇儿就在这儿，你找我。我媳妇儿在这儿。等一下，我起来，你接着，我媳妇儿怎么在呢？朋友，哎呀，哎呀，怎么了？音乐，没电了！哎呦，手机没音乐了！等会儿，快点！老妹儿，快点！哎呀，这曲子咋这么熟呢？师傅啊！哎，行了。哎呀妈，我咋要翻跟头呢？别！哎，这多好！哎呀，我要！哎，行。哎呀，你是王小倩吧？我是还不是啊？哎呀。你是我老伴儿吧？你以为是我老伴儿？哎呀妈呀，老范大哥，米大嫂子，哎，我怎么到你家来了呢？我想起来了，想起啥了？我好像跟二老拐斗舞的时候，我啪一个大空翻，唰360度翻转，啪。我脑袋就磕地上了，磕地上之后的事我就记不清楚了。想起来了，哎呀，他老舅啊，你可下恢复记忆了。哎呀，他老舅啊，哎呀，我老伴儿啊，我都恢复记忆了。哎呀，王小倩啊，太谢谢你了，用这种办法让他恢复记忆了。舅奶呀，谢我干啥呀？见着困难谁都得帮一把。只要人人都献出一点爱，这个世界就会充满美好的明天。哎呀，王小倩，这话能从你嘴里出来，你令我刮目相看。歌词儿，歌词儿。